位于高雄的高院科大，因为及时获得企业捐资2.8亿元，所以解除了退场危机。不过，像是明道、环球科大还有大同技术学院呢，从112学年开始是要全部停止招生，到明年7月底停办。预估这会有上千名的学生需要被安置，还有400多名的教职员面临辞遣。连到期限12个月的薪水，学校也不用退场。教职员忐忑的心终于能稍微放松。获得台钢捐资2.8亿元的高院科大表示，未来将盘点校内科系人力，朝小而美的办学方向前进，让学校永续经营。高院科大接下来呢，会进入到整个瘦身调整，然后还有开源节流的一个方向来进行发展。学校里面有不少科系是可以跟我们对接的啊。那这些科系我们就好好来经营它。高院科大成为这一波退场审议唯一不用退场的学校，但大同技术学院、明道大学及环球科大等3校因积欠教师薪水最高超过3亿，教育部多次开罚没改善，决议112学年起必须全部停止招生，并在明年7月31号起停办。学校倒的话或怎么样的话，要去到北京学校也不见得有那么多人力可以协助我。那61位同学，虽然讲有些线上同学是其他学校不收，盼望教育部面临这些线上同学那的一个安排啊，可能要花点心思。位在云林的环球科大预估，未来全校有500名学生要安置，当中包括61名身心障碍学生。而彰化的明道大学，校方尊重教育部决定，学生却很错愕。要突然从这个熟悉的环境跑到别的不熟悉的环境，就会觉得有点小小的紧张。大同技术学院则表示无法接受教育部的决定，将与董事会讨论学校未来处理方向。这是教育部第一次大规模勒令多所学校退场，3所学校共1120个学生要被安置，212位教师与214位职员恐遭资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